鸡毛飞上天，三月三日起即将热播。大瓜，你怎么来了？金毛带我来的。金毛，金毛，他在哪儿？我们要时刻提高警惕。干什么去了？围魏救赵啊！你教我的。着火了，快来救火呀！还有吗？孩子胆儿太大了。我们怀疑这场大火呢，是有人故意放的，所以说今天过来就是为了调查公社的纵火案的。谢谢哥，抓人吧！谁都不要松口。如果谁供出鸡毛来，那他就不是我们陈家村的人。真没看到是谁放的火、啊？我们关在屋子里，怎么看得到呢？那这绳子，他说断了就断了。那个绳子是我们自己弄断的。那另外一个孩子呢？就是跟别小孩换鞭炮那个。另外一个，你们别吵了，火是我放的，龙这放的。主席就是那金色的太阳。哎，俊阳，这波浪鼓有年头了。祖祖辈辈都是干这个的。哎呀，这你，要不是我给你背回来，嚷嚷火车碾成肉泥了，我还给你吃的，怎么办呢？我没钱。挣。喊一声我听听。你去死吧。这。金毛和鸭毛，鹅毛换糖。大点声！你去死！金毛、鸭毛、鹅毛换糖喽！金毛、鸭毛、鹅毛换糖喽！哎，小胡人，你往那边走了，那边有明明。站住！站住！我说你快跑！你拿什么东西？你快跑！站住！一直都在骗我，我骗你什么了？姓名没有骗，但你性别骗了我。我有跟你说我是男的吗？没有啊。对呀、啊，是你自己没有看清楚。你真的是个女的。我跟你讲，我长头发的时候是个挺好看的女的。你是个女的，你骗了我。我再说一次，我没有骗你的，是你自己没有看清楚的。我还在你面前尿过尿。那我也没有看清楚的。说呀，这波浪鼓哪来的？干嘛去？陈家豪！哎，把他脸上冲出去！把波浪鼓抢回来！哎，小心点！给我放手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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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敢踩坏这波浪鼓，我死在你们陈家村！